find someone who's iridescent. And when you do, nothing will ever compare. 你又想起某个夏天，热闹海岸线，记忆中的那个少年，骄傲的宣言，幸福的语言都已慢慢沉淀，即使难免会变得更加洗练，我们不曾妥协。那时我们都回不去的从前，当你站在那个夏天的海岸线，我们还是心里面那个偏执的少年。